大家好，我是来自广州医生集团的培训老师滕英，很高兴今天有机会去跟大家分享。那我们今天呢，分享的是一个产康的主题。那其实讲到产康呢，都知道它是属于产后妈妈的一个调理，那其实来讲，我们每个女性呢，在成为妈妈的那一刻，都是非常的幸福、欣慰。但是呢，这种幸福的来临呢，同时也带给我们一些烦恼。在我们怀孕9个月的过程中，我们胎儿在腹部不断的去成长、去发育。那我们原先的一个腹直肌呢，会扩张到原先的50%之多。所以来讲呢，这个腹直肌里面的一些纤维啦、肌肉啊，都受到了强力的一个牵引，然后导致产后出现分离的一个情况。那腹直肌呢，指的就是我们肚脐上下左右这一块肌肉。那腹直肌分离呢，会给我们带来哪些危害呢？首先来讲呢，它很容易导致我们的一个内脏下垂，包括尿失禁、便秘、腰酸背痛、痛经这些现象。还有一个呢，就是很多女性在产后会发现，自己原先非常紧的一个腹部不见了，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小腹婆。这有一块呢松弛的。像脂肪一样的，其实它就是我们分离的一个腹直肌。那其实来讲，分离的这个腹直肌呢，它是可以通过我们修复，完全恢复到产前的一个状态的。那我们产后呢，它是分为3个周期，它是一个黄金期，包括一个理想期、有效期。黄金期呢，就是说产后3到6个月是修复的一个黄金期。那有效期呢，就是我们所讲的一个比如说6个月到18个月，那有效期呢就是18个月到36个月。那当然很多人问，那我生完小孩3年多了、5年多了，是不是我就不可以做了？或者说做了没有效果了？其实不是这样子，你可以这样讲，你生完小孩3年5年了也可以做，做了绝对比你没做要好，对你的身体是绝对有好处的。只不过说你可能需要更长一点的疗程去达到更好的效果。那这个腹直肌分离是怎么样去通过高科技的能量，然后回到一个健康的状况呢？接下来我们可以认识。首先来讲呢，大家可以看到的这个探头叫气血能量头。这个探头呢，它是发生一种核共振以及一个磁疗热能，作用于我们的腹直肌的区域，可以有效的提升我们整个腹直肌的一个温度，活化腹直肌的一个气血。因为我们在这个修复腹直肌的过程中要先活化它的气血，才能有效的达到一个很好的康复的效果。先活化腹直肌的一个气血，利用气血能量头，然后呢就会用到大家看到的这个肌电刺激头。肌电激活头呢，肌电激活头它主要是可以发射一种中频电流。这个中频电流呢，可以有效的让我们的肌肉激活它的活性。因为我们的这个肌肉经过9个月的不断的撕扯，它一直承受着它无法承受的重量，不断的撕扯，所以来讲它完全就已经是可以说是一块僵尸肌肉，没有活性的。所以来讲，我们先活化它的一个这个气血，然后呢再利用这个肌电激活头去激活整个腹直肌的一个活性。那当然，这个气血能量头在激活气血的同时呢，因为它有热量，它还可以有效的改善女性的一个痛经宫寒这种情况。包括这个肌电激活头，因为它是一种电能，所以它在作用于腹直肌的时候呢，可以有效的去刺激腹部的一个穴位，改善便秘。因为很多女性产后都会有便秘的这个情况嘛。然后第3个呢，大家可以看到的这个是肌肉激活罐。它是可以产生一种孕育负压，就是代替传统手法按摩的，去帮助我们将这个腹直肌分离的腹直肌向我们中间产生一个收紧复位的情况。然后第4个呢，就是大家看到的这个中频电疗片。中频电疗片呢，我们在这个治疗的过程中会将它均匀的分布在腹直肌的一个位置，然后输出中频电。就像把我们的这个腹直肌放在跑步机上面，让它被动式的一个运动，然后一直在跑。我们会发现健身的人呢，肌肉都特别紧实，一样的道理。我们的腹直肌不断的在电流的刺激下去产生被动式的一个运动，
久而久之它自然而然会产生自我康复、自我紧实的一个情况。好，我们接下来呢学习仪器探头的安装。首先呢，我们需要将仪器两侧的挂架安装，然后呢，首先安装机电激活头，稳妥的放置在挂架上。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呢，这边是有2个灰色的插口，那我们怎么去辨别呢？可以看插口里面是几芯的，1、2、3、4、5，里面是有5根针，那么我们就插入5芯的一个插座内。气血能量头4芯的一个插孔，以及肌肉激活罐。那中频电疗片的话，我们是不分4个，我们是可以随机插入，因为都是输入一样的能量。安装好手柄之后呢，我们是需要将仪器的一个挂架，然后插入仪器背部的上方。我们安装完手柄后，一定需要将手柄的线管稳妥的安放于手柄挂架上方，以防在移动仪器的过程中，线管在地面摩擦引起线管的一个损耗。那我们可以看到，在仪器背部的下方有一个电源插座，为电源的接口。那我们在插入电源线的时候呢，是一定要将电源线插到插座的底部，包括在我们操作过程中呢，也不可以出现说有脱落一半出来的这种情况，因为它如果说脱落一半呢，它会跟里面的电芯不断的摩擦，可能会导致烧掉开关的可能性，所以呢是一定需要插到底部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在插座右方呢是有一个红色的小开关，是整期的总电源开关，1为开，0为关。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在手柄插座的下方是有一个透明的瓶子，这个叫做过滤器。这个过滤器呢，它是可以将我们肌肉激活罐所吸附的一些，比如说精油啊，包括顾客身上的污垢啊，它全部会储存在这个过滤器内。所以呢，我们在使用的过程中一定要去定期观看，一般2到3个月左右呢是需要更换过滤器的。好，接下来我们学习界面的一个操作。那首先呢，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界面呢，它是有4个板块，分别对应4组探头。第一个呢是我们的气血能量头的主操作界面。那我们可以看到主操作界面呢是分为左右2个板块。那右边呢第一行是调节气血能量头磁疗热能的强度。那一般情况下呢，我们是开至70，进行预热3到5分钟之后呢，开始操作探头。我们在做腹直肌的时候，可以先用手法给它进行基础的掌油放松3到5分钟。那我们就提前将气血能量头开启。那下方呢为气血能量头的核共振的一个开关键。左侧呢上方是工作时间，下方呢是开启、暂停以及返回主页面键。第二个呢是我们的机电激活头的一个主操作界面，同样是分为左右2侧。右侧的第一行呢是调节电能所输出的一个强度。那一般情况下呢，我们是从1先开始给客人感受，然后再问亲爱的这个有电流的感觉吗？再根据顾客的一个承受力度去增加到适当能量。
那下侧呢就是电流所输出的一个频率，比如说 M1 它是直线型的， M2 是间断型的， M3 是波浪型的。那一般情况下呢，我们是使用 M2 的模式，因为它的体验感呢会更舒适一些。然后左侧呢同样是时间以及开始、暂停、返回键。那第4个呢就是我们的肌肉激活罐。肌肉激活罐呢同样是分为左右两侧，右边呢第一行是调节负压，也就是顾客所感受到的一个吸力的模式，吸力的韵律。1到5呢都是吸放这种韵律模式。那0呢就是长吸模式，就是一直吸。我们一般做的情况下呢，会先使用0.1给顾客去放松他的肌肉，然后呢再使用0长期的方式去帮他做肌肉的一个收紧，就是往中间的位置去进行一个复位。那中间这一行呢是调节顾客所感觉到吸力的大小。一般情况下呢，我们是调节到1就可以了。然后在操作过程中呢，再根据顾客的承受力度去调节仪器背部有一个银色的旋钮，通过旋钮去控制吸力大小就可以了。银色的旋钮呢，顺时针往右是加大，逆时针往左是减小。我们吸力呢，这个地方不需要去调，我们只需要固定到0.1就可以了，然后通过后面的银色旋钮去调控。第3行呢就是肌肉激活头的热量强度，我们将热量呢调至10，给顾客进行操作。然后这边呢同样是工作时间以及开始、暂停、返回主界面。然后第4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中频电疗片。那中频电疗片呢，首先可以看到下方1、2、3、4，它分别是对应4组贴片的一个热灸的一个开关。把这个1、2、3、4点绿之后它这个中频电疗贴片呢，它就会开始加热，然后模仿艾灸包括热灸的一个功效，可以有效对女性腹部的一个寒气湿气做一个去除。然后上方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1、2、3、4分别对应4组贴片的一个电能强度。那我们给客人做同样也是一样，先贴上去，再点开始，然后先从1，再根据它的承受力度去增加。上面呢同样是电流发射的一个模式比如说直线型波浪型间断型那一般情况下呢，我是选择 M1 给顾客操作。这左侧呢同样是工作时间以及工作键、暂停键、返回首页键。那我们腹直肌分离的这个项目呢，可以叫做产后腹直肌康复理疗项目。那这个项目呢，在操作过程中是建议10次为一个疗程，然后可以让我们的顾客是前3天连续做，之后呢就2到3天操作1次。那正常来讲，分离轻度的话，一个疗程都是可以恢复到比较好的一个状态。那我们操作之后呢，同样是可以建议他回家做一些辅助的运动，这样可以有利于增强它的一个效果。那当然很多时候呢，很多人会问，那我是不是会适合这个项目，或者我适不适合去做这个项目呢？每个项目都有适应的人群，同样也有禁忌人群比如说这个产后呢，我们是建议顺产是30天之后操作，剖宫产呢是100天之后再操作。那包括像经期呢是不建议操作的，孕期不建议操作，哺乳期的话这个没关系，是可以正常操作，但是我们搭配的这个产品包括精油一定是哺乳期的人群可以用的。那包括比如说有一些皮肤传染病包括一些重病者这个都是禁止操作的，以及身体内有重大金属植入者的，比如说心脏搭桥腿部钢板，这个也是禁止操作的。那还有最重要一点就是什么呢？仪器它能在我们店里面去帮我们服务多少个客人，它是由什么决定的呢？不是说由仪器的质量去决定，因为我们每台仪器呢都是按照出口的一个标准去生产，并且来到店里面呢
一定是获得我们 QC 的一个认证，质量完全合格才会来到我们面前。所以呢，它是由我们的一个保养去决定的。我们更好的去保养它，它就可以为我们服务更多的客人，帮助更多的人赚到更多的金钱。我们怎么更好的去维护它呢？首先来讲，每次做完之后必须要用生理盐水喷在棉片上进行擦拭，或者用清水也可以，但是禁止用酒精。擦哪里呢？界面、机身、探头这3个地方一定要清洁到位。第二个呢，就是说我们在操作过程中可能手上会沾有精油或者是一些产品，那我们在点击界面的时候一定要么呢你就把手指擦干净，要么呢你可以用指关节去进行调节。这第二个。第三个呢，就是我们在操作过程中如果出现可能探头拉不过来，那我们可以将仪器拉近一点，不可以出现说强力去拉扯手柄线管的一个现象很容易导致手柄出现异常情况。第三个呢，就是说我们在操作使用的过程中呢，是一定要线管呢挂在挂架上面包括这个电源插座呢是一定要插到位，这个是必须要注意的包括我们每一次呢在使用仪器的这个过程，一定要把它放置远离火源、水源包括暴晒的一个位置。我们接下来呢，开始副子机的一个实操演示。那我们在实操的过程中呢，实操的之前可以呢先给顾客做一个简单的检测那首先呢是将我们的一个双腿弯曲，然后将我们的头部微微抬起，下巴置于胸前。然后可以用我们的手指可以放左右副子机的位置，我们可以看是容纳1指还是2指。那正常情况下呢，我们1指呢是产后很容易改善的一个现状。那如果说2指以上呢，就是说轻度偏重度的一个松弛。如果说3指就是中度偏重度的一个松弛，4指的话就是重度分离了，已经是。像比如说2指我们是比较好去改善轻度分离，那3指就是中度分离，4指的话就是重度分离了。那正常来讲的话，像轻度一个疗程是完全可以改善，那可能中度的话要1个疗程也有可能改善，但是这个也根据个人的这个修复能力有关系。那如果说重度的话，我们就可以建议他说先做1个疗程，然后看他修复情况，然后做2个疗程，这样去达到更好的效果。好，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副子机的一个实操演示。那我们副子机呢，从头到尾的一个操作是60分钟。60分钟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先用手法搭配精油，然后进行10分钟的一个简单的预热以及安抚。我们可以用简单的打八卦交叉预热以及这个疏通带脉的手法去进行放松10分钟的一个时间。然后呢，我们可以在用手法预热的时候呢，预热之前就需要将探头的这个热量先打开，核共振不用开，核共振可以关闭，然后让探头先预热3到5分钟这样。我们在安抚的过程呢，也要注意，手呢不要用力压到了盆骨，包括这个肋骨的位置，以免引起顾客的不适。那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呢，可以将能量调到40至50，给顾客操作。那我们气血能量头呢，操作同样是比如说可以从几中
集中绕四周打圈，这样也可以有利于改善产后便秘的一个现象，也可以有效针对像痛经、宫寒这种现象有明显的缓解。然后包括从侧腰进行提拉，包括打八卦的手法都可以进行操作。那同样是预热气血10分钟的一个时间。气血能量头呢，也可以搭配精油或者膏霜，或者说精华原液都可以进行使用。那每个探头的之间，比如说我用完气血能量头，那我下一个我是需要用到这个气垫激活头，那这个中间呢，同样也是需要沾油，保证顾客表皮的一个润滑度，然后使用气垫激活头，能量从01开始，模式呢我们可以调到 M2，舒适度更高。我们在操作过程中呢，可以先绕几周。打圈一样的操作手法，包括这个腹直肌的一个位置可以竖向的缓慢进行滑动，包括左右两侧缓慢的进行滑动，然后操作过程中呢，询问顾客的一个电能承受能力，然后再去调节到适当的一个能量，包括像我们这个腹直肌啊，包括腹直肌左右两侧的带脉区啊，都可以进行。打圈直拉式的缓慢进行激活，特别是我们可以着重在腹直肌这个位置进行打圈，然后再缓慢的往下移动。在这个操作过程中，我们电能呢强度尽可能的去提高，因为这样可以有效的激活它肌肉的一个活性，当然一定在顾客的承受范围内。第3个呢，就是会用到我们的这个肌肉激活罐。那肌肉激活罐呢，搭配的产品必须是精油，因为比如说你用到其他的霜啊、凝胶啊，这样子的话，它吸附到管道里面的话，很容易引起气泵的堵塞。所以呢，只能使用精油搭配肌肉激活罐。肌肉激活罐的话，先将mod就是吸力输出的一个频率调到1，然后 RF 能量调到10，点击开始，然后可以先在自己的手上先感受它的吸力大小，然后再上到顾客的一个腹部。那我们肌肉激活罐呢是可以从带脉穴，然后往脊中的一个方向去进行提拉，手的话可以在后面进行安抚。走带脉穴以及整个腹直肌的一个肌肉锻炼。包括我们也可以走腹沟淋巴这一块。我们用韵律负压走完之后呢，可以将负压的模式调为0，然后进行收紧，从侧腰往其中的方向去进行提拉，以及包括腹直肌的一个方向去进行提拉。那比如说有一些顾客呢，他是整个腹部比较堵的情况，我们也可以在带脉穴这个区域给他进行钉灌。在操作过程中呢，一定要及时去询问顾客的感受，然后适当的去调到仪器背部这个银色旋钮，比如说 CD 大，我们可以往左边逆时针的这样调一下。然后呢，我们最后一步，肌肉激活罐包括这个肌电激活头都是10分钟的一个工作时间，10分钟的一个工作时间。
最后呢，我们使用中频电疗贴片。中频电疗贴片呢，它最好的介质呢是搭配，大家看到的，比如说水状的东西，比如说这个店里有爽肤水呀，或者说一些疏通液呀，都可以使用，喷在贴片上面，或者说也可以用纱布，沾水擦拭整个腹部也是可以的。我们均匀的，先把热灸开起来，让它尽快的发热，会更舒适一些。均匀的贴在腹直肌的一个位置。它是红跟黑为一组，就是正负嘛为一组。那我们尽可能的话，就是说红跟黑相邻，这样子电流感会更强。然后开启，将电能根据顾客的承受力度调到适当的能量。调好之后呢，我们可以用毛巾，然后固定整个电疗片，操作时间是15到20分钟。操作完毕后呢，将顾客皮肤所剩的产品擦拭干净即可。